好，听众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。今天是2018年的8月16号，星期四，农历是7月初6。好，那么下面呢，就开始解答听众朋友们的问题。喂，你好，台长，你好，你好，好好练呐，普通话。台长听到吗？听到，讲吧。嗯，我很小声这边，台长。蓝这个是晚上的赵伟银，赵国的赵，伟大的伟，金银珠宝的银。啊，最后一个什么？7月21的晚上。最后一个什么名字啊？伟，伟大的伟。啊，赵。赵伟银蓝。伟是伟大的伟，第三个银是什么银啊？台长。第三个字是什么？伟，伟大的伟。赵伟，银，金银珠宝的银。所以我就跟你说了，跟你这种人讲话，搞都搞不清楚的。他现在在哪一个道，台长？赵伟银还在地府呢。还在地府，要多少小房子？86。86，他是什么银银走的？是带走的还是？我不看了。啊。第二个王月莹，2009年去世，他许愿了108单小房子，现在还剩下36单。叫王什么？王月莹，月亮的月，云彩的云，黄色的黄。黄月莹，黄月云。啊，月亮的月，云彩的云。他在哪里呢？现在？哦，这个也在飘，嗯，自由是自由的，也在飘，嗯，还在飘了，在、还没有到在地府还是？阿修罗都没去，在人间和阿修罗道的当中在飘。他过世多少时间了？2009年过世。怎么到现在还在做鬼啊？真的要命。嗯。家里给他许愿了108单小房子，念了36单，还剩下36单。啊，太慢了，赶快了，不行啊！啊，还要多少小房子？108张先念完呀。啊，明白了吗？啊，过了时间上不去的，过了时间上不去的。啊，嗯，不要再加吗？还要加吗？念完再说了，108张许了愿，念到现在36张，怎么到天上去啊？好，明白了。最后一个温少英，温煦的温，少，老少的少，英语的英，你1998年晚生。温少英啊，啊，少年的少，英语的英，温煦的温。什么时候走的？1998年晚生。男的女的？女的。温少英。他到阿修罗了。到阿修罗了，还要多少小房子？要的，再给他烧个53张吧。53张了，哦。好了，不能问了啊。好，感恩财长，感恩财长。再见。喂，你好。喂。你好，喂，你好，师傅。哎，请讲。师傅好，我感恩菩萨，感恩菩萨。哎，我想问一下哦，那个1957年属鸡的，看看，帮我看看。1957年属鸡的。哎，女的。1957年属鸡的，看什么讲吧。帮我看看我身上有没有有什么灵性或者怎么样。1957年属鸡的。那我先讲你几个毛病啊，身上，好的，哎呦，首先颈椎不好，脖子颈椎不好，哎，还有胸闷，对呀，哎，还有关节不好，哎，对对对，对对对，有声音的，因为我走路的时候呱嗒有声音的，还有要注意了，腰不好，听得懂吗？腰啊腰，哎，嗯，还有啊，还有喉咙，哎，嗯，我还没讲完呢，喉咙里边有一个灵性，
哎。因为喉咙里为什么有灵性呢？是一个小孩。哎。听得懂吗？哦。小孩你要给他超度的、哎、你不给他超度不行的。我有念的，我要我想问师傅要多少，我一直在念，念了很久了，两年多都在念。两年多给他念了几张了、嗯、我没有数，我就没有数一波一波呢，我一波一波了。你知道你身上有几个孩子吗、哎、过去、啊、我很多，我知道。知道吗就好了。知道就好了，还要我讲啊、哎，现在还身上还有两个呢。哎哎，还有多少张房小房子呢？多少张小啊？我在看呢、啊。还有两个。对了，要86张。哦，86张，哎、哎、哦。好好念吧。哎。现在在喉咙里啊、哦、在你的腰上啊。我想问一下啊。把我房子我屋子里看看有没有什么灵性。几几年属什么的？我57年属鸡的。我不知道这是灵性还是你们家里的住的人。你们家里有一个年轻人头发留得很长有吗？没有啊。没有。我一个人住嘛。啊，那就灵性了，讲都不要讲。头发很长的，嗯，一个年轻人男的，啊、头一个年轻人男的头发很长，男的，在你们家里的房子里，哎哎，念掉念掉，房子啊，27，啊，27，27张小房子是吧？对，那就念，对，嗯，好了，哦，好了好了。哦，好好念。师傅，你帮我再看一下我的爸爸盲人。只能看一个了。他1997年，陈强宁。耳东城。哎，全国的全，宁就是经营的宁。啊，陈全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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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你爸爸走的时候是不是很瘦啊？喂，很瘦啊，很瘦。喂，你爸爸走的时候，很瘦，对呀、啊，哎、对呀、啊，我不在身边、嗯，啊，而且颧骨有点，很瘦，你、哎、你爸爸的颧骨有点突出的，颧骨啊。哦哦，听得懂了吗？对呀、哎，对呀、啊嗯啊，好了，听懂，嗯。我告诉你，他在，他在哪里啊？他刚刚在阿修罗。哦，他已经在阿修罗了。啊，你给他念几张了啦？我也没有事，我就一直在念，现在可以再念吗？你再给他念58张吧，就可以了。再念58张可以了。对，好了，再见了，哦、再见了。谢谢师傅，我是很高兴、啊、今天打电话找到、啊、我帮你帮我看一下，我现在功课怎么样做？不能看了，不能看了，再见了，嗯。好，谢谢师傅，谢谢师傅，感恩师傅，感恩师傅啊！再见，再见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嗯。喂，你好。喂。你好。你好，是我，你好。啊，你好，老妈妈。哎呦，很声音很轻，我。啊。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师傅啊。啊。我是43年的羊。看看啊。老妈妈想看什么？我想看看是我这个肠子里右腹部的下面。我看看啊。43年的羊啊。羊。嗯，43年的。啊，右腹部的下面。不好不好，长东西了。嗯。长东西了对吧？哎呦。现在这个地方一直痛啊。哎，你自己赶紧啊，你要念往生咒啊。啊，念往生咒对吧？啊，你许愿吃全素了没有啊？我吃全素了，已经吃了1年半多了。啊，你现在去年在新加坡这个发愿吃全素的。啊，赶紧念往生咒。啊？赶紧念往生咒。赶紧我念往生咒对吧？啊，每天要念78遍。48对吧？78。
啊，七十八，对不起，我的声音很轻。七十八，七十八。啊，七十八对吧？哎哎哎哎哎。哦，是我是有个问题呢，我想请一个这个地方长东西了，这个东西是什么东西啊？是好的是，不是好的是坏的吧？你等等啊，我再帮你看看啊。哦，谢谢你，是我谢谢，感恩你。啊，没关系的，息肉。啊？没关系的。不是癌、哦、没关系的，不是癌症，你吃东西、哦、不是癌症、你吃东西要干净。因为我最近痛嘛，我是到医院里去检查了嘛、还没检查，约到20号跟21号做肠镜跟 CT。嗯，我告诉你，你要记住了，查出来也不一定是癌症，你不要太紧张。哦哦，你要许、哦、我太紧张了，你现在许个大愿，要许个大愿。许这么大愿我呢，我上个星期已经许了，因为这个问题已经发生了好多时间了嘛，我就是刚跟菩萨说了，我说我除了吃全素以外，我呢准备去这个印书还有放生、对，放一万条鱼。你要2万块钱的书、我要想准备要问秘书处怎么印发，对吧？你还有你自己最重要的就是说、能打打电话啦，度度人也好啊。哦，那么我好的，打打电话我这个会得做，谢谢你师傅。你要听师傅的话的，你只要发此心，我一定听，我一定听，发此心。这个就没问题。你现在，你刚刚告诉我是右腹部痛是吧？右腹部是吧？对。啊，当心啊，右腹部痛，你是不是每次吃完饭就痛啊？不是吃过饭，现在平时也痛。去年49张小房子嘛，给他了，念好了，念好了以后，后来第二波呢，21张，再念第二波。现在这个问题呢，好像有那么。几次呢？大便里面有一点血啊，我又吃不准了，到底是吃咖啡的，因为年龄大了嘛，这个念经念不动嘛，就是吃点咖啡嘛，这个样子嘛，不知道是什么道理，我也不懂哦。里边有长东西，息肉，长心肉。哎，息肉，哦，谢谢你，师傅。你呀、啊，那么我，你年纪轻的时候嘴巴太坏，啊？年纪轻的时候嘴巴太坏，嘴巴太坏了啊、哦！我一定改正。我现在已经要忏悔，不说了，应该不好说。要忏悔，明白了吗？嗯。好了，嗯。哦，是我今天为什么呢？我这个要给你打电话，不知心里激动了还是什么意思？这个胃心里也很难过。你等等啊。哦，谢谢你，感恩。那，你呀、啊，你喂，你马上就会这里会热了，听不出。你马上这个地方啊，我肠胃会热。是我，对不起，我听不出，我是用家里助机打的。我就告诉你，你的肠胃待会儿马上会发热了。肠胃下面为有什么东西啊？我说你的肠胃，我刚刚给你看过了。嗯。你现在待一会儿就会好起来了，没关系的。哎呦，怎么一点听不清？对不起了。肠胃上面有什么东西？说，请你再说一遍。我帮你加持过了。哦。听得到吗？听不到呀，师傅，对不起了。听不到吗？就是因为你这个把那个大悲咒还开着呀。哦，大悲咒对吧？我每天现在。已经大概一年多啊，两年快了吧，每天49遍大悲咒，49遍心经。好了，你听录音吧，好吗？好的，我听录音，我上海听不到的呀。听不到的话，你就打电话到东方电台来，把这一段东西问他们下面，好吧？好的。嗯。师傅，我再想问一下，这个要如果检查出来。医生说要开刀，你说要开吗？我不能决定吧。你现在，你到时候写信来吧，好吗？啊。你检查出来再写信过来。哦，检查出来再写信过来，好。啊，
你现在写在哪里写？用信写呢，还是用网络写啊？你随便你的，网络写也可以。哦哦哦，你写过来之后，谢谢，好的，你就告诉他，你说这是一件事情。嗯，哎呀，我还想问问，这个1952年说龙的女的，这个胃她一直不好，这里面有什么东西吗？没有啊，肠胃是不好啊。她52年说龙的。老妈妈，因为你听不见我的声音啊，你写过来吧。我说你的声音很轻，懂吗？好了，你这个电话不好，你的电话不好。电话不好，对对对，这个是用家里的电话打的，手机打不通嘛。好了，老妈妈，那就你写过来吧，好吧，再见了。写到哪里？写到秘书处啊。对呀，写到秘书处啊，好吧，你说。好的。我打进电话来的，因为听不清楚。好了。好的好的。好了，再见再见。好的好的。真的。线路也是个问题，像这种电话如果不是两边挂的话，他就要等十几秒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。是师傅吗？是。感恩师傅，感恩菩萨，感恩师傅。我太幸运了，师傅。我想问一下，我是让我喘口气，我是84年的老鼠，我想问问，最近在我身，就去年在我身边发生很多。很多让我很伤心的事情，我人也很难过，所以我想特地想请教一下您，感恩师傅。念经了没有啦？我念了，我念了一个多月，就认识了心灵法门的。几几年啊？几几年、啊？我就一直在很努力的念。几几年属什么的啦？我是84年属鼠的。哦，你今年就是上半年啊，今年上半年和去年的下半年啊。这个命犯桃花，所以你的婚姻和你的感情运特别差，听得懂吗？是我遇到了让我觉得很不可思议的事情，请师傅开示，感恩师傅。骗子不懂啊？我听得懂。你像你这种人嘛，就是太冲动，听不懂啊？听得懂，我改。你改了，激动得不得了。哎呀，以为遇到郎君了。确实我是找了一个我比较喜欢的郎君。郎君了、这个君倒没有了、就剩一条狼了。谢谢师傅。听不懂啊？听得懂听得懂。你自己啊，好好的忏悔吧。好的，我明白。自己还要倒贴，你以为我看不见啊？是的是的，师傅说的很对，是我做的不对。眼睛的都蛮大，但是你现在一个眼睛啊，一个眼睛有眼袋下来，就代表你的心脏有问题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自己要当心啊，不能再这样的，否则你会慢慢的得这种自闭症的。行，师傅明白。那我想问问我的婚姻，您看就是能不能开示两句？婚姻呢？我看你阴倒没有，昏了，你头已经昏了。是是是，师傅教诲的是，弟子都记住。自己的毛病了。婚姻嘛，好好的去争取呀、好，我明白。好好的去 keep going 啊，听不懂英文啊，就是保持保持。没有办法的，像你这种人了，我告诉你了，真的，就是这种典型的现在年轻人的毛病，站起来蚂蚁一个都不见，蹲下去蚂蚁一大片，啊，今天这样，明天想那样，今天这样，明天想换一个，你以为吃饭呢？吃饭馆呢？对，我错了，我明白师傅。不要这么现嘎嘎，女人这样好的好的，我一定改。看不起的。明白师傅。好了。谢谢师傅。师傅，那麻烦姐姐咒，帮我看一个亡人可以吗？姐姐咒每天念70遍。姐姐咒每天70遍，收到。念好的。念收到，我给你发短信啊，还收到呢。我是记在心里，就是告诉师傅这个意思。你就要念半个月。好。好了。好，师傅，麻烦你给我看个亡人好吗？谢谢。亡人看什么？叫什么名字啊？姓童，儿童的童，山峰的峰。他是去年亡生的，我想知道他到底就是死的时候到底是什么情况，他现在在哪里？麻烦。哎呀，他还经常回家，你们家里应该有声音的。你们家里墙板上有声音吗啦？
还有卫还有卫生间和那个厨房。对，天花板上是有声音，卫生间和厨房就是那里光线是不太好。哎、嗯，你走进去阴森森的，不知道啊？走进去阴森森是，对的，师傅，我知道。他经常回来，他这次是有点失误的，他不愿意走的。嗯，师傅是不知道您能不能看到他那个走的时候到底是发生什么？因为我是睡着的，我也不知道到底是什么情况。我也不会告诉你。然后他还做了一些事情，我不知道到底是什么原因，麻烦您告诉我好吗？谢谢。拖走的呀。然后他走的时候还对我砍了一刀，对着我的脖子。现在知道了吧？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因为我觉得我们平时还都挺好的，就突然间发生这个事情，我就觉得很不可思议，鬼缠身，我的天都塌下来了。鬼缠身听不懂啊？啊，听得懂。鬼，小鬼把他带走了，听不懂啊？他的长期的嗔恨。嗯。明白了吗？哦。你呀、啊。明白。你欠他很多，你听不懂啊？是我欠他很多是吗？现在他照样会再弄你的，他自从他走后，你的身体没好过。对，我好不容易被救回来了，我也差一点就也是见阎王爷的人了，但是菩萨保佑我，把我这条命保住了。你不就是因为我就不是因为学佛啊？你不学佛，这条命早就没了。嗯，对，我之前也会经常去，那个时候当时还没有接触到心灵法门，但是呢，我是经常会去烧香拜佛，就是我有这样的心灵感应，就是我相信这个。你想想看，你现在做人呢，你还不要改啊？讲话嘛那么快，做人做人们不好，嘴巴里面经常讲人家不好，你这种嘴巴你要造业的，听不懂啊？听得懂，师傅。没把你头砍下来，已经是菩萨保佑了。是的，是的。你这个大劫，你听不懂啊？我听得懂，我一定会好好修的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不好好修，你第二个大劫就是妇科里面长癌症，你听得懂吗？嗯，听得懂。他现在已经在弄了，开始啊。那我应该怎么做呢？请师傅开始。你说呀，师傅，好好的改毛病，嘴巴不要乱讲。好的。不要干阴事。嗯。不要做下流的事情，听不懂啊？哦。自己好好念经修心了。好的。这条命都是菩萨救你的，你还要怎么样？你要死了嘛，就死掉了，上次啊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师傅。还要邪淫了？你给我老实一点了，你啊。好好好，我明白师傅。那我想问问他现在在哪里？我就是读给他念，我学了一个月，然后是念了70章和妈妈一起给他的小房子，我不知道现在我应该怎么做。你现在根本70章不够，你再给他念50章。哦、再念50章。好了，看看50章念完之后，看看他来不来，他会在你妈妈或者在你面前显化一下子，就说明他拿到了走了，否则的话他不会饶过你的，你听不懂啊？好的，我明白了。好了，谢谢师傅，感恩师傅。嗯，再见再见。啊、感恩师傅，谢谢、再见。嗯，大家看到吗？一刀了，头都要打下来了。就是这种，就是说自杀，你听得懂吗？就是说他把人家砍了，他自己自杀，听不懂啊？这他妈全是鬼带走的呀！喂，你好，快点快点。喂，师傅你好。快点，没时间了，快点了，快点。你帮我看一下，属2013年属蛇的。2013年属蛇的，男的女的？男的，男的，他的身上有没有灵性？2013年属蛇的，啊，有啊，有啊，有啊。就是我今年帮他体验1000张的小房子，已经念到400张了，师傅。给他再念。给他再念哈，要。他自己多少条鱼师傅？他自己不念有什么用啊？他是小孩师傅。小孩也要给他求求拜拜的呀，你要让他求求拜拜菩萨的呀。哦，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师傅。哎。还继续念啊，师傅。2000条鱼。2000条鱼啊，我体验500条鱼，师傅。我们再加呀，500条放完了再慢慢发呀。啊。我是感恩师傅，感恩师傅，可不可以再帮我看一下师傅？讲啊。2013年的师傅。2013年属老虎的师傅。属虎的男的女的？女的，女的。看什么啦？要想看什么啦？他的身上有没有灵性师傅？啊，在颈椎这个地方。
紧张的地方啊，他不太会讲话，师傅。对呀、啊，卡住脖子了还讲得出话啦？被人家卡住脖子，你还能讲话吗？你告诉我呀，几几年的？几几年啊？我需要帮他念多少张纸，师傅？哎呀，慢慢念吧，790张。多少张，师傅？790张。790张是一波吗，师傅？你一波可以念21张，一直念到790张。好的，师傅，我需要帮他放生吗，师傅？2000条。2000条鱼啊。嗯。师傅，帮我看一下佛台，师傅。我叫佛台。佛台还可以啊。可以。有菩萨来过，他是上辈子的冤结。好了，他上辈子，上辈子。好了，再见。好，听众朋友们，时间关系呢，节目就到这儿结束了。非常感谢听众朋友们收听我们。